玄学小师弟，订阅不迷路。大家好，我是玄学小师弟，今天讲一个关于巫术的故事。这个故事是一个朋友讲的。前段时间去了一次迪士尼，结果附赠了21天隔离套餐，简直堪称史上最凄凉旅行，真是太不容易了。前几天终于被放出来了，赶紧大宴宾客，去晦气啊！这次要讲的故事就是大宴宾客时一个宾客讲的。这个宾客姓王，我们叫他王老板吧。王老板是个大生意人，不像我们这种玩票性质的，他是很专业的，身家几十亿这种。他有很多业务，其中有一个业务是药材商，收购大量珍贵的药材，譬如冬虫夏草、人参、鹿茸、檀香、熊胆这些。他听说我关了20天，嗓子都发炎了，就说送我1小瓶熊胆汁，说喝的时候在嗓子眼那里含个几秒钟，第2天炎症就全消了。我问他哪来的熊胆汁，他说他在俄罗斯边境那边养了上千头熊。我说原来是传说中的活取熊胆，那就不麻烦了。我说那算了吧，还是毕竟活取熊胆这种事情嘛，听着就血淋淋的，觉得不应该这样，否则就是助纣为虐。他见我对他的业务有芥蒂，就给我讲了一下。他说媒体上对于活熊取胆的批判是不客观的，他们养熊并不是媒体宣扬的关在铁笼子里一身毒疮这种，这些熊都被养在一个岛上，请了专人照顾，平时就在山上乱窜躺着晒太阳，很悠闲的。所谓取胆汁也不是想象中割开一个口子然后去吸胆汁，不是这样的。他说这些熊在很小的时候就给他们做个小手术，在身上安一个类似导管一样的装置，就像留置针那种，等熊到了3岁以后，身体长大了才会取胆汁。取胆汁也不会给他们绑起来或者关在笼子里硬取，而是弄一大盆地瓜放在地上，熊吃这个很高兴，会主动躺下，这时候工作人员把他身上的导管打开，像水龙头放水一样让胆汁流出来，而且每天取多少是有严格规定的，对他们身体不会造成伤害。他说的对不对我也不懂，不好判断，不过我觉得他说的一点很有道理。他说他做企业是为了赚钱，不是做公益，不会考虑熊是不是舒服，但是如果熊过得舒服一些，能多活几年，利润能更大，那么他肯定愿意让熊更舒服一些，而不是折磨他们。从这点来说还是挺有道理的。总之我们姑妄听之吧，好歹尝尝见识也不错。后来我们聊天时，他就讲了一个神秘故事。他说他经常去各地收药材嘛，好多药材也挺玄学的，有时候想想也挺有意思的。比如藏红花，他说好多人都知道藏红花是活血化瘀的神药，有些女人不来月经或者月经过少就服这个。不过嘛，好多人不知道藏红花少服活血，多服却能止血。而冬虫夏草这东西其实不是虫也不是草，而是被真菌感染的蝙蝠蛾幼虫，算是僵尸。中药这东西真是相生相克，又能自由转换，比较神秘，所以他们在收购药材时也会遇到各种古怪的事情，各种古怪的采药人，有时候甚至会遇到危险。我当然要问他遇到过什么神秘事件吗？最凶险的是哪一次？他想了想说是好多年前一次，去藏区收购冬虫夏草，当时折进去一个小兄弟。他说当时还是10几年前，他们去藏区收购冬虫夏草，当时从藏区那边收购虫草很便宜，藏族同胞很淳朴，好多时候你去找他们买虫草，他们都不好意思要价让你随便给，甚至有时候你用半斤糖果就能换半斤虫草。结果那一年他们过去收虫草时，发现虫草都被某帮人垄断了。其实垄断也没啥，都是做生意嘛，都可以谈，但是那帮人实在可恶，他们不光用极低价收购，转手高价卖给汉人，还威胁欺负藏族同胞，拖欠他们挖虫草的钱。当时他没过去，就派了一个东北小哥带队去收购虫草。小哥原本脾气就暴，又赶上这种事情，一方面是因为利益，另一方面也是气不过，两边就打起来了。这个小兄弟以前练过散打会点拳脚，所以把对方打得落花流水。打完以后，他抢了那边的虫草，又把那伙人拖欠的虫草钱结了，就赶紧往回走。结果车子刚过雅安就出事了。据说当时这个东北小哥坐在副驾驶，边喝着啤酒边和大家吹牛，吹着就说怎么有只小虫老在眼前飞，他伸手去赶也赶不走，自己就急躁了，开始使劲拍车窗，拍自己的大腿，说是打虫子。大家觉得有点不对劲儿，因为车里并没有什么虫子呀，回头看看就发现他眼睛出了问题，眼白变成了血红色，上面有个黑点，真像一只小黑虫趴在上面。东北小哥听大家这么一说，也有3分害怕，就用手去揉，结果一揉就觉得针扎一样疼，像是那个虫子钻进了眼睛里，疼得他用头使劲撞车窗。大家赶紧停下车，拼命按着他，怕他撞坏了脑袋。
他缓了一会儿就说好点了，好点了，让大家给他看看眼睛里的虫子是不是出去了。结果大家看了一眼，心就凉了半截。那小虫子的确不在眼白上趴着了，而是像钻进了眼球里，就在瞳孔中间，而且样子很怪异，有点儿像长了螯的蜘蛛，又有点儿像毛茸茸的小螃蟹，总之特别怪异。他们赶紧找了最近的医院去看了看眼科，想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结果眼科医生诊断了半天，发现无痛无痒，也没什么病变之类的，最后得出结论，说这就是一块正常的色斑。那个东北小哥也急了，这鬼东西一看就很邪门，这怎么可能正常？眼科医生就私下里说，这东西在医学上，或者说西医上肯定是正常的，但是肯定不正常。这种事情说白了已经超出了医学范畴，让他们还是试试民间的法子吧。所谓民间的法子，就是找算命先生之类的，或者去道观寺院，但是在雅安这里，人生地不熟的他们也不知道去哪儿。好在团队有人认识一个出马的，就赶紧给他打电话，想问问情况。结果出马那边回话了，说对方来头很大，他们这边不敢管，让别找他们了。最后透露了一下，说是对方给东北小哥下了死咒，要是不出意外的话，恐怕他活不过今晚。大家大惊失色，想着赶紧找人处理啊，这可怎么办啊？那个东北小哥倒是无所谓，说没事的，就当眼睛里长了个色斑嘛，不疼不痒的，也没啥。刚说完，他就嘀咕一声，怎么那么冷啊？接着身子就哆嗦起来，上下牙打架，说话都说不清了，接着就栽倒在了座位上。大家摸了摸他，发现他浑身滚烫，赶紧把自己的外衣脱掉给他裹着，然后开足了车上的暖气，开始拼命往成都那边跑。车还没开多远，东北小哥就开始大口呕吐，身子弓得像一只虾米，还乱撞乱打，按都按不住。前面不远处有一个茶园，大家就赶紧开了过去，跟看茶园的老人说有人发了疾病，希望可以找地方休息一下。看茶园的老人倒是懂点门道，他翻了翻东北小哥的眼皮，发现他眼白上都是密密麻麻的黑点，像黑小芝麻一样。再掐了掐他的中指，发现中指不停颤动，像是过电一样。老人就断言这是中了邪术。他说人的中指代表自身的阳气，如果中邪的话，这里的经络会微微跳动，人眼也会有感应。他怀疑这人中了蛊术，那眼白上的东西就是虫卵，等虫卵覆盖住整个眼球，这个人就死了。大家以为遇到了高人，赶紧求老人救命。老人就叹息了一声，说自己不是什么高人，他就是一个普通的老茶农，只是他这里茶叶还不错，经常有个青城山的老道士过来，偶尔和他聊聊这方面的事情，所以他略懂一二，泛泛而谈还行。说到救人就差远了，大家就问他那个老道士在哪里，能不能求他过来救人。老人就说那个老道士是个野道长，不去道观挂单，也不在哪里常住，就是到处跑，也不知道去哪里找他。不过他们本地也有一些小道观，可以去请一下道士看看怎么办。他们赶紧开车去请道士，结果道士来了，也都犯了难，说自己就是在道观念念经，做点儿法事什么的糊口，哪有什么驱邪捉鬼的法子。实在没办法，老茶农就想了个法子。他之前听云游道士讲过，说茶叶是好东西，古人撞邪了都用艾草煮水驱邪，其实茶叶水也可以。都到了这个时候了，也没办法，大家只能死马当活马医。他们煮了一大锅茶叶水，弄到一个大澡盆里，给那个东北小哥放进去。结果人进去后没多久，原本澄清白亮的茶水就变得粘稠灰暗。老茶农就让他们继续烧水，不断给他换新茶水。这样换了几次以后，茶水终于不再是灰暗色了。再翻开小哥的眼皮看看，发现他眼白上密密麻麻的虫卵也减少了不少。看来这茶水还真有效果。大家终于松了一口气，赶紧商量下一步怎么办。老茶农就说这种巫术还是要去青城山寻找高人处理，然后他出面借了一些道观的法器，有八卦镜、法尺、法铃，总之只要是老物件都带着。又在小哥身上撒了厚厚一层茶叶，然后让他们赶紧上路。这时候大老板给我讲故事的这个王老板也得到了消息，赶紧托人找了青城山那边的关系，等车子一到就把人抬到了青城山的道观里，开始做法事驱邪。他说这些驱邪法事很复杂，不光道士们在做，他们也没闲着，按照要求买了好多鱼儿泥鳅什么的放生，还要念各种祷文之类的，整整折腾了1星期。我也感慨说折腾是折腾，好歹人救过来了就好。他苦笑着说哪里救活了人，还是没了。我大吃一惊，这么折腾还没救活？他说命是救过来了，但是人昏迷了，相当于植物人。他先把人送到华西医院，那边也查不出来什么问题，后来说可能是受到了过大刺激导致的，只能这样养着，等着人慢慢康复吧。他就把人送回了东北老家。
给他家人留了一大笔钱在家里养着。开始还好，他的女朋友一直照顾他，想着他哪天突然就醒了。后来过了半年，他还是这样，女朋友也走了。再后来，他父母也厌倦了，觉得他是个累赘，也不怎么管他。有一年冬天，他去看他，发现他躺在床上，满身褥疮，一身臭气，活像一块发霉的腐肉。也是感慨，和他说了半天话，让他放心，明天就给他送到养老院去，他肯定养他一辈子。结果第二天，这个小哥就死掉了，无声无息死掉了。他怀疑是不是他家人害死了他，就请了权威专家去查验，结果反复检查过，说还真是属于自杀。专家说，这个小哥虽然是植物人，但是他的意识什么的其实都在，只是无法表达。换句话说，就是你对他说的话，对他做的事情，他全都知道，但是意识或者说灵魂被困在躯壳里，表达不出来。他可能是对这个世界彻底失望了，也可能是不想给大哥添麻烦，所以选择了自我了断了生命。据说很多高僧就可以用意念了断生命。这个故事讲完了，我问他，那到底是谁给他写的咒？王老板摇摇头说不知道。我问他，那巫师受到惩罚了吗？我们道教高人有没有追杀过去，让他们血债血偿？王老板就笑了，说的苦苦的说，你以为是写小说呢？哪有这种快意恩仇的事情啊？我说，那这个人就这样白死了。王老板一仰脖，喝了满满一杯酒，说，很残忍吧？这就是真实的人生啊。我点点头，没有说话。吃饭的时候，我一直在想，如果这个世界上还有人对这个小哥不离不弃，哪怕只有一个人，那他会不会有一天清醒过来呢？我想了好久，我不知道，如果有一天我也消失了，还会有人记得我吗？